好了，喵总回去劝说爸妈了，我又来修车了。这次跟师傅又走了一小圈，感觉那个传动轴的声音有点大。我们先检查一下传动轴，然后再看一下其他地方吧。怎么样，小哥？等一下哈，我们再给你试一下，这个有可能是轴承的声音。啊？这个有可能是轴承的声音，我们都给你倒了哈，确认哈。哦，你刚刚切了，2个都切了是吧？现在前半路没装，前半没装，前半柱没装。半柱没装。那是市区的嘛，现在只有后驱，然后给你搞前都没问题，这个应该是前的问题。现在 4S 店的小哥帮我把传动轴2根都拆下来检查了，然后传动轴没有问题，然后他们把轮胎换了以后，发现那个异响是因为胎噪带来的，所以传动轴是没问题的。那我们现在还是要拆分动箱。今天我可以在这里守着，看他们把分动箱拆下来，看看里面有没有问题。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他们明天可以帮我装好。如果有问题的话，那明天不一定能修得好，还要看哪里有配件儿。所以今天肯定是不能把房车开走了，我们今天只能去喵总的妈妈家蹭住一晚了。到了下午茶时间了，这边还提供了蛋挞。这个蛋挞看起来没有喵总烤的好吃，但是也挺不错了，毕竟是免费的，哈哈。好的，分动器已经拆下来了，我这边看感觉好像没什么问题。这边是齿轮部分。然后这个是传动轴，不是，这是传动器是吧？目前看起来都没什么问题，那到底是哪里响呀？要把那个组成都拉出来检查呀？那个你这个，因为你不清楚是哪个组成噻，你只有把那个主传动轴的轴承那个拆出来搞噻。没有被打过的痕迹。没有，对，没有被打过的痕迹，但它也会有一点磨损，因为齿和齿团结合的时候它有撞击，没有什么异常的磨损。是的，完全没声音的。哎呀，我觉得我这次运气还蛮好的，遇到的师傅啊，然后售后啊，都挺负责的。不，只要你在长城售后做，就长城的车，其实大部分的时候都做的挺好，因为长城的车本来就是很多都是做的售后的。我有2个那种很忠实的客户，就是每次来他都只找你。我觉得像做我们这个行业，最主要还是最开始还是有一个态度问题。我觉得你技术好不好，这个可以学对吧？但是我觉得你态度有问题是的，就不是很那个。等一下啊，我去问一下。好，谢谢。好了，把我们心爱的小车放在这里了，我现在先自己回去吧，明天再来看有没有什么结果喽。好了，分动箱已经装回去了，检查没问题，然后把各种胶打好了，油也装回去了。现在在检查空转的时候底下响的问题。说老实话，我觉得这边这个服务确实不错。花了780，没解决问题。喵总说一定要在保质期之前把它拆开看，这样的话如果有问题就可以修，但是现在没有问题，我觉得我就像个大冤种。怪我咯。唉，不过好歹也算是排除了分动箱的问题，对不对？好吧，如果下次它再响的话，我们又可以再排除一个地方。好痛啊，好痛啊，我的肉好痛啊。嘿，拜拜。你在干嘛？现在，它还在动。